石龙岗花园报喜海南饭店这个月4号到11号总共出现了29起肠胃炎病例，环境局从今天起暂时吊销了他的营业执照，并且要求他丢弃所有食物和食材。而经调查发现，这家餐馆并没有保留食物储存温度的记录，以及允许没有登记的人员处理食物。当局已经要求业者立即采取措施纠正属实。